Jenny! Jenny! 选举出村长代表，话不多说，让我来为大家介绍第一位候选人，是经由我们村干部、村民代表、村民小组干部、乡人大主席团成员以及乡党政机关负责人等，在20几个团体代表中预选出来的代表，我们工人团体的候选人，欢迎谭小秋。接下来介绍是由我们中央所推举出来的候选人，欢迎我们乡党委员蔡龙辉。 好的，让我们以鼓掌的大小声来决定村长代表，请支持1号候选人谭小秋的人，请鼓掌。好的，支持2号蔡龙辉的人，请鼓掌。看来我们结果相当的明显，候选人就是我们的蔡龙辉女士。请。 完全是托大家的福啊！他们给了你多少？啊，他们就在我们社区说，可不要给谁就给谁600啊！是哦，我才收到1包糖而已。